彩树葡萄，有知无？目睭睭啊！看一下树葡萄啊，无人介稀罕啊！啊，有个人吼、哦，规枯啦，规树啊啦，目睭睭啊！嘛，无你搬来食啦，你看，知无？剩下目睭睭啊，你看树顶遐，有无？树尾，哦，树头、树尾，剩下全部拢死啦。哦，这树尾，树尾嘛一拍，规个嘛死，有无？无人介遗憾啊！啊，有个人吼、哦，根本就无你搬来食，你看，正是昨日就食到唔知影人个啊，有无？有的都是你看，采树葡萄啊，采一大桶啊，那么多啊，两大桶。采一颗吗？这一颗？你采啊，采黑的，两大桶啊。我要采啊，很大一桶，十几斤啊。哦，那么多，你看，整棵树被我采光了，秒杀，挑大颗的采啊。树葡萄自由啊，边采边吃啊，哦，很甜，非常甜。嗯，你都不洗一洗吗？够甜的。树葡萄洗一洗，晾干，准备酿酒啊。昨天采的树葡萄，把它洗干之后晾干了，等一下来酿酒啊！我先称看看多总共多重了、啊，酿酒比例啊，四斤树葡萄一斤糖啊，哦，用砂糖就可以了，哦，四斤树葡萄一斤糖啊。我等下称一下重量，看总共几斤呢？总共重量十二斤呢、啊，十二斤要放三斤糖啊，三斤糖，用这砂糖就会使啊。嗯。二号砂糖就会使，要弄落去。三斤糖啊，嘛三包，三斤糖，要弄入来，弄进去。啊，这翁啊用米酒先洗洗的嘛吼，是啊，这翁啊，嗯，用米酒先啊拖拖洗洗，三斤。小小唔知好无？唔知呢，小小好啊，葡萄啊，三斤糖啊嘛，这一斤呢，三包啦，还是三斤啊，一斤树葡萄，三斤糖啊，总共十二斤树葡萄就要三斤糖。啊，落去就好啊，免妈干嘛放酵母先啊，免啦。免啦。哦，一斤糖落去好，先倒一斤落，打底啊，一斤砂糖打底。哦，继续甲倒落去，倒落去，酿造树葡萄酒，倒落去，落落落。这暗就会落无？会啦，弄落落。哎呦呦！弄弄落。好，这就包了，再倒包一包下去。哦，对了，再倒一包糖了。
酿树葡萄酒全记录。还试过味有吗？啊，你若用要用哦，袂使用着水啊。蜜蜂。蜜蜂啊，你来摇啊摇啊。有够厉害，大大一红大大好啊，十二斤树葡萄，安尼。半年后就饮了，妈，啊半年了，四个月啊。四个月后来见啊，来相见。树葡萄酿的酒，把它盖起来啊。盖起来。